2025年4月26日中午，伊朗南部霍尔木兹干省的沙希德拉贾伊港 Shahid J Port 发生严重爆炸事故，造成至少40人死亡，超过1200人受伤，另有6人失踪。爆炸源自港口码头区的多个货柜，据报可能存放有高氯酸铵等危险化学品，该化学品主要用于制造导弹燃料。爆炸引发的大火持续燃烧近24小时，浓烟笼罩整个港区，冲击波导致周边数公里范围内的建筑物窗户破碎，至少1栋建筑物倒塌。爆炸声远至26公里外的格什姆岛亦可听见，震动甚至在距离爆炸现场50公里外亦有感觉。维基百科，自由的百科全书。伊朗总统马苏德·佩泽什基安 （Masoud Pezeshkian） 亲赴现场探视伤者，并下令彻查事故原因。伊朗最高领袖哈梅内伊阿里·卡梅内伊对遇难者表示哀悼，并要求彻底调查是否存在疏忽或破坏行为。事故发生后，当地政府宣布进入紧急状态，关闭学校和办公场所，并呼吁居民佩戴口罩，避免外出。俄罗斯亦派遣紧急救援人员和消防飞机协助灭火。此次爆炸事件引发国际关注，尤其是在伊朗与美国就核协议进行谈判之际。目前，伊朗政府已展开全面调查，以确定事故的具体原因。